谢谢贤儿，谢谢。叫你陈小妮儿，陈小妮儿。行，大哥你乐意叫啥叫啥，好吗？你飘呀，飘不起来，主要现在飘不起来。我在万里之外还是看你直播，看就对了。过几天就让人带跑吗？怎么可能呢？怎么可能呢？账号解封了，我都没有被封过呀，我的账号没有被封过呀。我喜欢你的眼睛，你喜欢我的眼睛，长在我脸上呢，你说怎么办？给你挖下来吗？喜欢就多看看呗，对吧？我也没办法呀，你喜欢的东西长我身上了，那是我乐意的吗？欢迎舍得还是舍一得？复制一个怎么复制啊？这咋复制啊？欢迎工地小老头，欢迎。亲一下就行不行呢？真是，那岂不是太给你面子？你让我给你亲，我就给你亲呀，那岂不是太给你面子了？谢谢湖光山色哥，真是的。啥时候把头像换了？早就换了，前两天呀，前两天呀。没有办法，你只能亲手机了，拿着你的手机一顿啃。还是以前那个图像好看啊，这个也好看，这个也好看。手机进水了，我拿你的头像做微信头像，你拿我的头像做微信头像。哎呀！